做个啥呀？还梦见梦到我生了个小弟弟。那是菩萨显灵啊，二牛有神气，等你娘生了小弟弟，你病也好了，爹就到镇上给你拆块洋布，就是那种带壳的，爹知道你喜欢花衣裳啊。上了卫生院，咋这长时间呢？哎呀，怎么样了，妹妹？没事了，看病的人太多了。哎呀，咱发烧老也下不去。哎，来，哎，二表兄，啊，这说好的事儿，咋忘了呢？啥事儿啊？就我家供羊那点破事儿呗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把这两包药熬着喝了，喝了这烧就能退下去了啊。人家等你好几个时辰，我知道了。来，你俩上那边玩去。爹这还有一块呢，留着自己吃啊。我要留给小弟弟。小弟弟还早着呢，多喝点水。奶奶，我跟你说了，这腊月就不能晒阳，啊！哎，你就是不听，你肚子里在这下水，你以为我还不知道啊？你是怕你们家这头公羊入了社以后，把它身上那点玩意儿都弄没了是不是？我们家秀英要是拉出一个女妞来，我就连你一起上了。这个燕儿岛，您满嘴。说啥呢？三妞，快把凳子给我来，上不去了。嗯，帮你上吧。妈妈快叫呢。哎，行了，别在这看了，快回去吧，回家吃饭去吧。小心一会儿把你给杀了。好事儿，好事儿啊！什么好事？我刚求过观音娘娘啊，她说了，这一次保证生个带鸡鸡的，你就放120个心吧。大白梨，你帮我求菩萨去了，谢谢你啊！啊，那是。扇我家羊啊，肯定是好事儿、啊。哎，二大娘，哎，把这羊蛋呢，给二刀兄给他炒了。哎，好，不，羊蛋就不炒了，我拿回去，弄点别的吃，弄点别的吃就行了。啊，好，啊。
你叫那个大白梨过来一起吃呗。老娘们儿，别让他掺和来。来，哎，你好，哎，大妞，娘恐怕要生了，快去叫王婶。我知道了，二妞照顾好其他妹妹啊，娘要生弟弟了，赶紧的去烧点水啊。姐，我知道了。娘，还疼吗？也是不就不疼了。娘，三妹，快把爹找回来。哎，娘，我去烧水，你等一下。娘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，娘？娘。我娘挂东西从椅子上摔下来了，啊，疼得不行，让我叫沈娘去帮忙。哎，她去你二叔家了，刚走一会儿。那我去找她。哎，这慢着点，别摔着了。哎，你是十里八乡有名的善匠，这手艺传下来也有年头了。我不跟你说过吗？嗯。这是我爷爷的爷爷传给我的。哦，那祖上积德了。积什么德呀？这就是积阳德损阴德的事儿。哎呀，我们家是五代单传，你说到了我这儿，连个续香火的人都没有。这不嫂子马上就要生儿子了吗？啊，属羊的儿命中带贵，你老杨家的手艺后继有人了。那是，这老话说了，这女人她就像地一样，那肥的地先生儿子，瘦的地呢就先生姑娘，生着生着生着，这地就肥了。那你说她不生儿子，她生什么？是，这我那娘们都给我生了六个妞了。我就不相信他连个带把的还不给我生，他能让我断了绝孙？你这这种好半年秋，养好半年谷，这老话没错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来来来来来。淑英啊，怎么会这样嘛？我干活没留意，大嫂可能要早生了。沈小子都是这样，你忍着点啊，大妞。快去炉前传份草木灰过来。哎，知道了。大嫂，你来我就放心了，老子给你添乱子。这个时候别说这些了啊，到时候你就听我的，该使劲的时候使劲，该吸气的时候就吸气啊。哎，好，忍着点。哎呀，这胎儿怎么横在肚子里？父亲，父亲。哎呀，怎么就这点水呀？阿娘大水还没回来。哎呀，真是越忙越来，快，放松，放松。这入社的事你咋琢磨着呢？哎，入的事儿，我想了想，你说我这些年走庄串巷的也浪荡惯了，这意思叫人管吧，这我可能还不行。你再者说了，我们家人多，就那七分地还那么瘦，我不怕拖大家伙的后腿吗？所以我就不入了，还是单干。哎，大王不是说了吗？入社自愿，不强求的。你缺心眼儿啊，大元旦你。咋？说是自愿，那就是不能自愿。那大王在会上不是说过了吗？
要听党的话，党让你入社你就得入社，党让你入你不入那能行吗？你不入那就是不听党的话。我的情况就跟你就不一样，跟其他人都不一样，是不是？我就不入了，我还是单干。来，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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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娘要生了。瞎说什么？你娘离生还十几天呢。要不邓娜摔下来就不行了，娘离快回去呢。摔下来了？你说这个娘们真不叫人省心，都这个时候了，就登什么高吗？你说的，你赶紧回去看看呗。你把那个东西给拿过来，来来来，拿点花生。好，行行行，我走了。还有羊蛋呢？羊蛋我知道在哪了，快走快走。放松，放轻，吸气，吸气，吸气。好，快了，快了，快了。呼气，呼气，呼气。放松，快了，快了啊，就快了，就快了。哎，啊，大婶，我不行。用劲，用劲，用力，用力。哎，快了。大卫啊，你家怎么样了？还在里边呢。他没事吧？大嫂，在玩了吧？你玩？你看清了吗？你看清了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你当时算的时候，你不说肯定是个男的吗？这怎么又变成妞了呢？又？哎呀，你得咋算呢？你？哎呀，他真的生的是个妞？不太可能啊！你说，他这算的也没手吃。你过门槛的时候，他都是先迈左腿呀、啊，他怎么能是女娃呢？他生了个女娃，不是？这会儿看来吃这玩意儿也没啥用，这。这醋也没少喝呀，啊？这酸枣也没少吃啊，他也。啊！你说你这个没用的娘们儿，你怎么又生了一个妞呢？你说你，你也知道，啊？你说我们老杨家五代单传呐。我爹死的时候拉着我的手跟我说，让我无论如何要把这老杨家的香火续下去，不能断，不能断。我答应我爹了。你说你让我怎么对得起我们家的列祖列宗？怎么对得起我爹呀？我啊！你要打要骂，就冲我吧。只要你心里舒坦。我这次是把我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了，你这个不争气的娘们儿啊！我连个儿子都没有，啊！你说我掩耳刀活着还有啥意思？还有啥意思？我活着还有啥意思？他爹，你别再怨自己了。都是我没有本事，我要是有本事，咱家能这样？二等位，二等位出事了！我扰你们俩出事了，可不得了了！出啥事了？你别出啥事了？没啥事，告诉我怎么回事？快快快啊！怎么会这样啊！怎么会这样啊！怎么会这样？
四妹五妹，赶紧去堵门啊！大妞，那个妞呢？啊，那个妞呢？爹，我不知道。啊，我不知道。你们两个说那个妞呢？他从那儿走了。爹，爹，你出的主意吧？啊，是你出的主意吧？夜早哟，这么好的孩子，咋就说没就没了呢？这是，啊，要是咱村有口井，二头也不会掉进水塘里啊！市上领导说了多少回，帮咱们村啊找个看水眼的行情，可干打雷不下雨，连个人毛也不见。我说了一次，说忙，我又去说一次，还是个忙。我这个当支书的，啊，我解决不了群众的困难，我还当个啥劲儿吗？我。我说你呀，也就别想那么多了。你看，咱们乡长、镇长，还有县长，哪个心里装的事情，不都比你都是大事情？要是都跟你似的，整天愁眉苦脸，那不早愁死了？切！人家身上心里装的多，我心里装不了那么多事儿。我这个当支书的，干一天就干一天实事儿。我哪怕给群众割个猪草挑个粪，那也是干实事儿。这全村几百号人，男男女女，不都指望着我这个支书能给他们办点实事儿吗？你啊，看看米缸里还有剩的米没有？看看去。咱家两天也没见一粒米了，这俩孩子肚子又大，天天喝粥的也不是办法。那
那把那山药分一半，我给二刀他们家送过去。快去呀、啊！快答应你，等你病好了，就给你买块羊，买那种带格的。爹知道你喜欢花，不过你怎么连句话都没跟爹说？怎么说走就走？爹要把那个牛送人，你娘哭得死去活来，就是不答应。爹恨那个牛啊！要是没有他，你就不会去打水，你不去打水，就不会掉在池塘里，你就不会把命送。告诉爹，爹该怎么办？这俗话说，虎毒不食子。可爹是没办法，谁愿意把自己的孩子毒掉？是不是牲口善的太多了？
我让他们断子绝孙，他们也想让我断子绝孙呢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二刀啊，人死不能复生，这家子的人还都指望着你呢，啊！这几个妞儿还小，没劳力。再说呢，秀英还在月子里，你要是有个好歹，那这家子就塌了呀，啊！咱这儿啊，是有那旧的风俗。现在什么时候了？解放了，新中国成立都好几年了，这种封建迷信，咱不能使。来，有句话我得跟你说清楚啊。二妞走了，啊，这个小子，你可不能亏了他。什么属羊的这个那个的，全是屁话。二刀啊，我烧了点山药过来，给妞们煮煮，填个肚子，啊。明儿大早，我派几个人帮你把妞埋后山吧。大王哥，那就把二妹埋在她爷爷奶奶的旁边吧。哎，你还抽什么烟呀？你快睡呀！睡不成啊？你说。这一天出多少事儿呢？这秀英又生个妞，还是腊月的羊。这好端端的儿妞脚底下一滑没命了。你说这事咋就这么蹊跷呢？我估摸着是不是不该让二刀到咱家来扇着羊啊？啊？你不是算过了吗？嗯。哎呀，我算的是阴阳的时辰，又不算他二家过日子。哎呀，你瞎想啥呀？遇到这个事儿啊，人家躲都躲不及，你还是往自己身上沾。真是不知道你是聪明人还是糊涂人。遇上这事儿呢，糊涂人别装傻，傻人也不装糊涂。我的意思是，二刀遇到这么大的难事儿，又是他最难的时候，哎，咱得帮帮他，帮他过了这个坎儿呗。过坎儿，咋过呀？哎，咱能奶羊借他十几天呗。这秀英坐月子，身体弱，没奶水，咱不能苦了娃不是吗？哎呀，那妞能不能活下来难说呀。你想想，杨二刀要男孩，秀英偏偏一口气给他生了七个妞，杨二刀的德性你又不是不清楚。不行，过两天我牵着羊到他家去看看。对了，二刀不是不要那个妞吗？哎，咱要，咱家正好缺妞，省多少麻烦呢。不行，奶羊可以借二斗家试试，绝不能把那个扫把星给我带回来。你就不怕克住你啊？哎呀，把你的嘴闭上，越说越不是你了呢。睡觉。
小妹啊，哎，叫你娘趁热把这药喝了啊。哎，好，烫啊，小心点。他弟，你也早点睡吧，明天还要下地呢。你是咱家的顶梁柱，你可倒下不得。妞可以留下，他能活下来，那就是说他命大，这是他的造化。反正有呢，就喂他一口；没有呢，我听你的。等这两天我的身子好一些，我就回趟娘家，也许能借几年粮食回来充充饥。咱家不好过，你娘家也好过不了。娘，妹哭了。饿了吧？为啥呀？也没拿水。这样吧，师叔说的那个入社的事儿，咱就入吧，啊，嗯，反正咱就那七分地，也挺瘦的，一年下来也倒不了多少粮食，再加上祖上留下的那一套烟道也一起都入了，我就想，不管怎么说，政府也不能看着我们不管啊。我听那个支书还说，只要入了社，就能给10斤粗粮，这不能救救急吗？明天你准点纸，我想给爹娘去烧一烧，顺便再看看二妹去。我也要去。想来你别去了，在月子里呢，以后再说吧。我叫吧，你也早点睡吧。大家静一下，静一下，不要讲话了，不要讲话了。现在请支书给咱们讲话，大家欢迎。这个，啊，今天呢，啊，还是那个合作社的事情，啊，我呢就再唠叨了，啊，上头啊，政策。没变，啊，没变。昨天县上给咱们发了一个红头文件，于书记说了，啊，成立不成立，啊，觉悟看高低。啊，这有个觉悟问题，啊，政府说了，啊，这个合作社好，咱们呢，咱们就要积极的响应号召。啊，响应号召，支书啊，我也上入社行不？你个地主婆，什么都没有，你入什么社？
王小香，你对入社有态度啊，但是呢，入社是有条件的。四叔，这把扇具是我们家老祖宗给留下来的，我入社。这是我们家那七分地的地契，也入社。剩下的就是我，还有我们家婆娘跟六个丫头，都入社。好。我不识字儿，也不懂得什么大道理，我就认准了大旺支书。大旺支书说的话就是代表党。你国民党那么多人都被共产党给消灭了，那共产党也一定能让咱们老百姓过上好日子。完了，张二老兄弟啊，话说的不多啊，但句句在理呀！啊，这个大家给鼓鼓掌啊！鼓鼓掌！啊，哎，登记入册，好，发十斤粗粮啊！十斤十斤，领粮。啊，领粮去吧。哎，大家要入，全家全入，大家先入，我入。来，过来回去吧。来，喝吧，啊。哎，四妹五妹，咱出去吃去。哎呀，啊，跟着刘姐去喝啊。放心啊，快去喝吧，快去喝。出去。哎。还是我这辈子不给你生个男孩，我死都合不上眼。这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春风，春天的暖风呗。不，这又是啥风啊？这是。哎，妞，给牵过去。别，我们家院里没有草。俺跟媳妇商量来，这不秀英嫂子坐月子身体弱嘛，这奶水少。俺家这只羊呢，借给你家使到开春。咱亏啥不能亏了妞不是？丹丹。你这情太重了，我还不起呀我。